垦丁国家公园。垦丁国家公园是台湾的第一座国家公园，位于屏东县境内台湾最南端的恒春半岛，三面环海，以丰富的热带景观与海洋风光为特色。园区内拥有众多得天独厚的美景，例如台湾第一座热带植物林垦丁国家森林游乐区，被誉为东亚之光的鹅銮鼻，风城地形的风吹沙，拥有特殊的沙丘与沙瀑景观，还有石灰岩、红土等地形的龙盘公园。公园内有大草原，可从陡峭的崩崖远眺曲折的海岸，船帆石是状似帆船的珊瑚礁岩，矗立于海中，从某个角度看过去，颇似美国前总统尼克逊的头像，因此也俗称尼克逊头。此外，还有介于台湾海峡和巴士海峡交界处的猫鼻头，与阿里山日出齐名的关山夕照，以及泥岩层的出火景观等等，纷纷展现大自然鬼斧神工之作。除了自然景观，垦丁因为得天独厚的海洋资源而发展出许多刺激好玩的水上活动，让炎炎夏日增添了几分清凉快感。另外，后壁湖游艇港也有提供搭船出海赏景以及海钓的游艇之旅。垦丁大街的范围大约在大湾到小湾沙滩之间，是世界罕见设于国家公园内的商圈与夜市，沿路有许多个性纪念商品店、酒吧、舞厅、异国餐厅、小吃摊等等，也是垦丁当地饭店旅馆最密集的地方。从白天到深夜，街上有许多身穿海滩裤、比基尼、一身轻松打扮的泳客与国内外游客。街上的霓虹灯将街景装点得十分热闹，颇有南洋度假胜地的风情。